Hello。为什么看我的直播睡觉啊？我的直播就会让人很想睡觉吗？刚刚去吃了海底捞。去吃了海底捞，然后当然不是啊，当然不是柯柯请的，因为刚刚排完那个尬舞大队嘛，对，然后刚刚排完那个尬舞大队，然后就说。饿了，想去吃海底捞，结果大家都不去，只有我跟小马。然后就我跟小马去吃了海底捞。Hello，晚上好。照片是小马给我拍的，然后他的照片是我给他拍的。我觉得我拍的太丑了，我的拍照技术真的太差了。我都不好意思给他拍照。因为很近。我真的很讨厌帮别人拍照。我不知道那个是什么花哎，你们知道是什么花吗？是樱花吗？感觉像是樱花。白花是什么花？路边的野花。路边的野花，你不要采。明天不尬舞，为什么别人女朋友你不要爱？明天打算干嘛？明天找某个人玩。又来这个话题了，因为明天没有事情做了，忙完了。去哪里玩？去房间玩啊，不然去哪里？也出不去啊。哎，我好想出去玩，但是我出不去。
我好想公演啊，是为什么呢？谢谢学徒小张送你个秋天奶茶，我好想公演啊，因为我觉得好无聊。我觉得你们看不到我也会很无聊吧。我真的好无聊，好无聊。不止1周没有公演，看一本恬静的书，那不就是我？我是一本恬静的书。是什么梗啊？谢谢朋克养生送的99个应援棒，靠近一点点这首歌吗？想听慢冷？为什么你们总要听这些苦情歌啊？我都不懂为什么。你们最近怎么了吗？你们是最近怎么了吗？你们最近失恋了吗？被我刺痛了，我怎么了？啊，《慢冷》这首歌很好听。感情是偏执的，越爱越是偏执的，看到的。硬要说裂缝，不过是皱褶。怎么先炽热的却先变冷了？慢热的却停不了，还在沸腾着。依旧转着，冒冷的人啊，为自我折磨。你们干嘛？其实牵你手，我好想哭，我想哭是因为我想到我的 mini life 没有了，我就很难过。其实，因为不然的话，4月1号是我的 mini life。主要他延期也不知道延到什么时候，可能是下个月，对，是推迟了，但是可能会推迟到下个月。
没有，我只是觉得疫情打乱了很多计划，哎，好难过呀。就是让四月份变得很忙，然后也让我很烦。冲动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我的 mini life。 很难过，我的 mini life。 而且我还不能出去上声乐课，哎。对，就是很多计划都被打乱了，然后很多想做的事也没有做成。就是有一丝可惜。没有。但我涂了个口红。要赶紧准备，主要没有想到这么早，以为会在后面一点，会安排的在后面一点。我也觉得我们总是第一个。
谢谢小鱼送那个秋天奶茶。你们怎么观察的这么仔细？头发要补色了。我等什么时候公演，我就什么时候补色。反正现在也没有人看。哎，怎么是这首歌？哎，我看到那个赵天阳在直播，我去连他。Hello， 你这边是什么呀？好丢人！等一下，我把声音放大一点，听不清。Hello， 听到了，听到了。什么呀？这个是辣妹的秘籍。它是一个贴吗？对。或者是霜吗？我也想要。你来拿呀。那我现在来拿吗？你真的要来拿吗？假的，假的，假的。哦。假的。我们是背心衬衫组。我没有穿的你少。那怎么还背？那还是你穿的少一点吧。哪有，明明一样多。没有啊，你比较辣一点。我只是这边，我只是这里也没有布，我这还有布呢，你这都没有布。我哪有，我这里有布啊。你这里没有布，你这里也没有布。但是我这里有布，你这里没有布。这里没有布，这不是布吗？是你这一块没有布。你那也没有啊。但是。你有没有啊？好。这是我的背心，但是我的背心没有你的背心贵。甜甜这个人做的最让我不能理解的一件事情，就是买他身上的这个背心。我真的就是严肃的、认真的问过甜甜为什么要买它。你们知道这件背心多少钱吗？他真的严肃的教育过我这件事情。你们猜这件一个小吊带而已，它多少钱吗？它999。我觉得有的时候就是，我就很喜欢瘦，但是有肌肉。你看，他们都不能理解。能理解吗？我一件背心它再好看，就是说一件背心它再好看，我也不会花999来买它。干嘛？只是因为好看而已。虽然因为我上次去逛街的时候逛到了这个店，他们家的裙子什么的都可好看，他们家裙子一条裙子要2000多件3000块钱。就买过那一件而已，真的。但不过确实是甜甜这件身上这件衣服是他们家店最便宜的一件。那我就买得起这么一件而已。甜甜这件是他们家最便宜的一件。是那种。就是小众设计师品牌，因为我很喜欢小众设计师的衣服。
就是你们干嘛？你们干嘛？干嘛？我的背心只有49块。我这个也很便宜啊，我的衬衫很便宜。我的衬衫是捡的别人想扔掉的衬衫。我那我是不是必须得把拼多多30块钱的西装拿出来？这真的就是，就是人家就是不想要了。我说么，挺好看的，你为什么要扔？然后他说我就是不喜欢了呀。然后就是说他觉得也那个什么。我说你给我。他拿他30块钱的西装，让我看看，我要拿点什么出来？我拿我16.8，16.8，快看我16.8的短裤。嗯，我最不值钱了，我。等一下，我换上我这件衬衫，不对，我这件西装，这是我30块钱的西装。那你这一身也比我贵很多。要看里面，就是，它就是一个30块钱的西装。那我这外套还是捡的呢。上哪去捡衣服呀？明科的很贵，明科的衣服。好了，不跟你攀比了。这个西装是我拍 PV 的西装。你拍 PV 就穿30块钱的西装？那个生日 PV。 啊，我也要换一下，我有一件跟你那个很像的，我也要换上。大可不必，咱就是说，我也要换上。不是，我是在淘宝上买的。这个多少钱啊？这个还挺贵的，这个多少钱来着？这个怎么也有100多块钱了？哦，那还是我的30块钱赢了。那也比不过你里边的999。你又来。你今天不应该穿这个背心的，你一点都不配合，一点都不配合热搜。对哦，那我脱吗？笑死了。那倒也不必，拼多多上有差不多的，也就19块钱，你就跟他们说你在拼多多上买。真的吗？有盗版的，19块钱肯定。顶天29。我觉得我这件西装挺好看的。好看吗？好看吗？对，我还有项链呢，你们有，但是甜甜这个装饰钥匙也不需要。你堵住话筒了。哎呀，这样呢？这样可以。我这个夹子很便宜。我这个还很便宜呢。我这个眼镜也很便宜。我这个贴纸很便宜。
我想想，救救我！好吧，我输了。我眼睛里面有一副十几块钱的美瞳，我有一副十几块的日抛。好，甜甜也是野生美，这个比不了。我是野生美。好啦，我不跟你攀比了，再见。拜拜。拜拜。谢谢小拌面送的一个液体，你要点歌吗？我要来首体面，为什么你们为什么都点这种歌？我要换回来了，因为这跟我里面的衣服不搭。谢谢坐你怀里的猫送的五个秋天的奶茶。等一下，我换回来。哎，我穿反了，就这样吧，穿反了就穿反了吧。我堵麦了吗？我怎么又堵麦了？因为我怕我换回去，你们又要说救命，所以我就觉得。然后我就觉得算了，反就反吧。Hello， 欢迎来到我的音乐世界。谢谢不爱吃葱却爱葱的99个应援棒，谢谢。为什么你们总点这种歌？体面，我真的很严重的怀疑你们最近失恋了，分手了吗？我在笑你们。我爱你不后悔，也尊重故事结尾。分手应该体面，谁都不要说抱歉，何来亏欠？我敢给就敢心存，尽头前面是从前。在何在流着泪声嘶力竭，离开也很体面，再没辜负着
的热烈，认真付出的画面，点亮执念，毁掉了昨天。我爱过你，依然感觉熟悉的街，主角却换了人演。我哭到哽咽，心再痛就当破茧，来不及再轰轰烈烈，就把想来康康的夜蝶，谢谢。分手应该体面，谁都不要说抱歉，何来亏欠？我刚给就刚心碎，情途千年是从前的我们，在何曾流着泪声嘶力竭。爱也很体面，才没辜负这些年。爱的热烈，认真付出的画面，别人执念，毁掉了昨天。我爱过你，你若干脆，再见不负遇见。可以接啊，可以啊，谢谢一串英文送的一个大饼，谢谢你，谢谢你。你要点歌吗？谢谢谢谢谢谢。哦，我知道这首，因为我曾经听过。它曾经在我的歌单里面。哎，我找一下。想要和你低空飞行，和你把手机扬起，假如没有你看不起，不如坠入地心里。想带你从吵闹到安宁，想带你从多雨到转晴，想要为你真正意，为你倒数上几十句。有空了没完给你扔牛奶的时间，从这个写着我们没看完。对，这是一首很甜的歌。是否还失眠，从不熬夜的我也明显黑了眼圈。你从来忘了一人陪在身边，清楚前赴线从开始到终点又重演。想和你一起闯进森林，潜入海底。我想和你一起看日出的日落天气。我想和你穿过高原未知和时间飞行。我想见你
全部交让的人还拥抱你，我想和你充电了，我的话筒没有电像星星是什么歌啊？它是歌名吗？谢谢宇宙大番茄送的一个夜蝶，谢谢。你们就逃不过星星是吗？就是点歌都要点星星。谢谢一串英文送的一个夜蝶，谢谢。你们就是一定要在这个房间点关于星星的歌是吧？谢谢小拌面送的一个夜蝶，谢谢。你们好缺德啊，别这样，再怎么说人家也是我舍友。点嗨的歌，我没有什么好缺德的。我很快乐，确定要这首吗？这真的是快乐的歌吗？想来看看你要点什么歌。哦哦，是你点的。说有什么不能说，怕什么，相信我不会哭，我不会难过，错谁的错，谁能说得清楚，还不如算我的错。做有什么不敢做，怕什么，相信我不在乎，就算你走了，落就算我的幸福是流落，落下负一层比作，我也不会难过。你不要想看我，有什么熬不过，大不了唱首歌，虽然是悲伤的歌，声音有点颤抖，也比你好得多，我还是很快乐，我也不会难过。你别还想看我，有什么熬不过，谁说我不能喝，我喝得比谁的多，走路有点颠簸，也比你强得多，我还是很快乐。
相信我不在乎，就算你走了，落就算我的心总是流落，我像负一寸比作，我也不会难过。你不要小看我，有什么熬不过，大不了唱首歌，虽然是悲伤的歌，声音有点颤抖，也比你好得多，我还是很快乐，我才不会难过。你别太小看我，有什么熬不过，谁说我不能喝，我喝的比谁都多，走路有点颠簸，也比你强得多，我还是很快乐。我也不会难过，你不要小看我，有什么熬不过，大不了唱首歌，虽然是悲伤的歌，声音有点颤抖，也比你好得多，我还是很快乐，我才不会难过。你别太小看我，有什么熬不过，烧掉你写的信，忘掉你喜欢的歌，绑在我的眼睛，眼泪掉不下来，我还是很快乐。这不就是嘴硬之歌吗？我一直觉得这是一首嘴硬之歌，就是我觉得写这首歌的人也很嘴硬。那不就是我吗？下来是什么？爱久见人心。哎，是我喜欢的梁静茹。哎，我冷漠是不想被看出，太容易被感动触及。我比较喜欢现在的自己，不太想回到过去。我常常为我们之间忽远忽近的关系担心或委屈。只一句话就刺痛心里每一根神经。你的孤单是座城堡，人们敬仰却处处防御。你的温柔那么缓慢，小心翼翼，脆弱又安静。也许我们都已回到这次面对的幸福是真的来临，因为太珍惜所以才犹豫，忘了先把彼此抱紧。我不是流言，不能猜测你疯狂的游戏需要谁准许，别人怎么说我都不介意，我爱不爱你就见人心，存一寸光阴换一个世纪，摘一片苦心酿一滴蜂蜜，用尽了全力只为在一起。久见人心。
好想要唱欢乐的歌。你的孤单是座城堡，人们敬仰却处处防疫。你的温柔那么缓慢，小心翼翼，脆弱又安静。也许我们都已回到这次面对的幸福是真的来临，因为太窒息所以才犹豫，忘了先把彼此抱紧。我不是流言，不能猜测你疯狂的游戏需要谁准许，别人怎么说我都不介意，我爱不爱你日久见人心，存一寸光阴换一个世纪，摘一片苦心酿一滴蜂蜜，用尽了全力只为在一起。我爱不爱你就一见钟情，换一个世纪，摘一片苦心酿一滴蜂蜜，用尽了全力只为在一起。我爱不爱你爱就见人心。哎，然后是什么红妆吗？哎，红妆，红妆是那个吗？是我初中的那个红妆吗？是我初中年代听的红妆吗？哦，那我可太喜欢了，谢谢小来康康送的一个夜蝶，谢谢，我可太喜欢了。没话讲，我们互相在假装，你的电话还在响，下一场什么人约你去了什么地方，喜欢用眼睛说话，单纯善良的模样。红妆，可是我和前面的一二三四一样，你很忙就没时间来理我，现场编出的借口却漂亮，你说过想要跟我去任何的地方，可是你还是选择自由自在飞翔，能不能有一点点的爱上，假装出一个不舍的模样。化妆穿短裙撩人的模样，有点像刺鼻的方向，调皮的问我你今天漂不漂亮，车窗里谁在等，在你的朋友不在场，我笑着送你出门，然后对自己说谎，没话讲，我们互相在假装，你的电话还在响，下一场什么人约你去了什么地方，我喜欢用眼睛说谎，单纯善良的模样，这是我掩饰流血和受伤最好的红妆。我跟你们说，唱非主流歌的重点是在于夹字音，因为那会儿我不知道为什么都流行这种唱腔，就是很夹。可是我和前面的一二三四一样，你很忙总没时间来理我，现场编出的借口却漂亮，你
说过想要跟我去任何的地方，可是你还是选择自由自在飞翔。能不能有一点点的哀伤，假装出一个不舍的模样，化妆假装清淡人的模样，有点小刺鼻的方向，假皮的问我你今天漂不漂亮，车窗里谁在等，是和你的朋友不太像，我微笑着送你出门，然后对自己说话没话讲，我们互相在假装，你的电话还在响，下一场什么人约你去了什么地方，我喜欢用眼睛说谎，单纯善良的模样，只是我掩饰流血和受伤最好的后伪装，我想在假装下一场什么人约你去了什么地方，我喜欢用眼睛说谎，单纯善良的模样，这是我掩饰流血和受伤最好的后伪装。好，我回到初中。为什么大家点的歌都是那么的苦情啊？这也太 emo 了吧。我问为什么那女孩传简讯给我，啊，你为什么不解释低着头沉默，我该相信你很爱我，不愿意敷衍我，还是明白你已不想挽回什么，先问为什么我不再是你的快乐，可是为什么却苦笑说我都懂了，自尊常常将人拖着，把爱都做曲折，假装了解是怕真心太赤裸裸，卑鄙是只能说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你怀念的是一起做梦，我怀念的是至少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我记得那年生日，也记得那一首歌，记得那片星空，最近的右手，最难的胸口，谁记得谁忘了，想问为什么我不再是你的快乐，可是为什么却苦笑说我都懂了，自尊常常将人拖着，把爱都做曲折，假装了解是怕真相太赤裸裸，弄秘密失去难受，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我怀念的是争吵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我记得那年生日，也记得那一首歌，记得那片星空，最近的右手，最难的胸口，谁忘了，我怀念的是无言感动，我怀念的是绝对炽热，我怀念的是你很激动求我原谅。
拆了的话，它就很丑，它又不可爱。不是毛巾，这是那个，这是拖把。谢谢波波琪琪子送的一个夜蝶。会吃一嘴毛。哎，你们没有试过拿那个唱歌吗？你们没有试过拿扫把唱歌吗？夏天的风是谁点的？我今天感受到了夏天的风，因为我出去遛弯了。我吃完饭是走着回来的，因为很近。MC 来了前面那段是什么东西？对，今天上海很热。台北下了雪，你说那是宝丽龙，一单一夜的配色也不配红绿红黄绿红。谢谢李逵送的一个秋天奶茶。夜蝶，谢谢。等一下，谁送的？哦，对。哦，李逵送的夜蝶。哎，我刚刚没有感谢吗？哦，我说是奶茶吗？我错乱了，我说是奶茶吗？啊，好想喝奶茶。要请我吃海底捞，他可以请我吃别的。Thank you.
的说你爱我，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也有腼腆的时候。谢秋葫芦送的圆叶，谢谢。穿过耳朵，你和我的夏天。我的微信铃声又来了，大家好好爱这首歌。谢谢小七送的一个权杖，谢谢。And all my friends, they tell me, they say you're planning to get on one knee, but I want it to be all for you. So make sure I have no clue when you ask. Baby, take my hand, I want you to be my husband. Cause you're my Iron Man.可以啊，可以，但是我不会唱。可以，我可以听，也许我听过呢。你们对田淑丽自选很感兴趣应该。因为根本就不知道我会唱什么。
来首快乐的。好的。哎呀，我真想不到有什么快乐呢。我觉得快乐的，让我想一想，好难，因为我不听快乐的歌哎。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亲密。哎，这个感觉有点奇怪，这不是原唱吧？
好甜啊，这首，这首是不是很甜？就像是那灰色天空中的小雨，傻傻听听不懂声色，淋湿土地，尽管总是阴晴不定，但偶尔也会闪出星星，这都怎么又是星星？你的眼睛就像是那古老城堡里的油画，突然抬头定格在黄昏的晚霞。没有啊，我不敏感，我只是抬头正好看到星星。原谅我不可自拔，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吧，每种子都会停下，只跟科技不够发达，你这时光会去陪你从小长大，风里还没有细沙，不切实际的想法。啊，我要趁这个时候看一下，看一下有什么歌可以唱。想轻轻把它抚平，没有哎，是形容你的手掌心。原谅我不可自拔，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心里石头都会落下，只恨科技不够发达，你的时光会去陪你从小长大，风里还没有细沙，地球还没让我不可自拔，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心里石头都会落下，只恨科技不够发达，你的时光会去陪你从小长大，风里还没有细沙，不切实际的想法。让我不可自拔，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吧，每种子都会停下，你的时光会去陪你从小长大，风里还没有细沙，地球还没有老化。谢谢木木送的秋天奶茶。不切实际的想法。嗯，没有泪呀，没有泪啊。啊，我只是不知道唱什么。是因为我很少听中文歌，我感觉我都是英文歌。蜜雪冰城，
那我唱个 rap 吧，遇事不解就 rap 吧。怎么会这样？遇事不决就 rap。等一下，我要切换一下我的嗓子，哎，烟嗓，哎，哎。绝不向下，能做到就想个办法。With my squad， 雄狮称霸，就是叫你怕，怕我狂轰滥炸。从没有限定，从天上掉下，到处都是陷阱，别让自己掉价。不做 Plan B， 只用实力做点成绩。但我沉迷于输各种金币 ，No， 我本来就是一无所有，就算失败再重来也花不了我多久。我超有，超有 feel， 超切我，超优秀。时间在我这里 ，It feels too real。Every day 都做同样的事，夜以继日我筹划着更大的事。OK OK， 又有一个机会，又做一个精髓，又让对手心碎。做了你想都不敢想的事，就算你恨我，也会记住我的名字。适者生存，重要的不是在名次，后发制人可能被写进历史。能向上，绝不向下，能做大，就想个办法。With my squad， 雄心称霸，就是叫你怕，怕我狂轰滥炸。有人觉得我欠他，想看我被击打，都想来分这块66层的披萨。Nobody made me， 换我来说你 baby， 我却靠我自己，管你什么样的来历。我就像紫牡丹，没人像我这样大面积的掀起波浪，为家人做到最好，你只会临阵脱逃。快看我的能力，只不过九牛一毛，一成一角，赚的都是红票，更专注于事业，没空和你计较。收紧钻石项链，还在不断向前，我要最大最闪的星星镶在中间。现在我只在乎我自己，搬出旧的街道，你对我望尘莫及。 No I do you like to， 我值得你学习。 Don't need a fake fan， 说什么是奇迹。能做大就想个办法。 With my squad， 城市称霸，就是叫你怕，怕我狂乱炸。能向上绝不向下，能做大就想个办法。 With my squad， 城市称霸，就是叫你怕，怕我狂乱炸。救命，因为我很喜欢他的词，就是我全靠我自己，管你什么样的来历，然后什么更专注于事业，没空和你计较，然后现在我只在乎我自己，然后什么搬出旧的街道，你对我望尘莫及。就是他词写得很好，所以我才选这首歌。当时就觉得很酷啊。好，结束。哦，改词的是另外一首 rap， 是皇后区的皇后。改词的是另外一首 rap， 这首没改。谢谢小七送的一个权杖，谢谢。
能多唱，因为我怕我多唱 rap 你们会爱上我。我很喜欢爱乐之城，因为很喜欢那个电影。平时拿着麦的时候啊，我平时拿麦干嘛？唱歌呀。我不能拿着麦练歌吗？到底为什么？我就只能在直播当中，这个麦不就是用来练歌的吗？想让我说我平时在练歌，啊，不想立这种人设，不想立这种人设，你们有毒吧？你们真的有毒！抓住一只小闪电，谢谢抓住一只小闪电送的一个夜蝶，谢谢。有毒吧你们，我真无语。倒也不用刻意，不用，真不用，真不用。如果的是之后是什么？哦，没有了是吧？我是不是结束了呀？我没有偷偷卷。哦哦哦，对，爱乐之城，偷偷的卷，卷死你们！还好哎，我不困哎。
这首歌是代表了要睡觉了。还有一首什么？不是真的爱我吧？对的，你怎么知道？因为我爱很多人。我又开始笑死了，笑死我。最近好久没有做美甲了，因为我出不去，也不是出不去，不敢去做美甲。好想做美甲呀。没有工具，不要关注我的指甲，救命！不要太关注于别人的指甲，请你们。就是说，因为那个什么，我啃了。因为我喜欢啃指甲，这就是我喜欢做美甲的原因，这样就不会啃指甲了，可以防止我啃指甲。不是因为缺钙，你们知道啃指甲是一个心理问题，不是说我心理有问题啊。等一下，是别人跟我说啃指甲是有分离焦虑症，因为我小时候就喜欢啃指甲，就是有分离焦虑症。那你们就是也有分离焦虑症，那你们跟谁分离会焦虑啊？无语。为什么狗会有分离焦虑症啊？
我跟谁分离会有焦虑？我跟钱分离会有焦虑啊，我不能离开钱，我爱钱。因为我太穷了，我们都因为穷上了热搜，因为真的穷。谢谢秋白送的一个夜点。衣服穿反是因为我穷，因为正面都是破洞，都是那个补丁，所以我只能反着穿。我怕你们看到我的补丁。哎，我就不唱。为什么呀？可是我不会唱这首歌呀。你就像毛衣在我的心上，陪我到老，陪伴我一同去天堂。你就像天使一样出现，轻易满足我一切幻想。你的眼睛像星星亮晶晶，一看就坠入陷阱，别担心，好幸运，也许是命中注定。我不想唱，我不唱。多冬天，多春季，无音也会唱几句。我下次学了再唱可以吗？我真不会唱。
睛像风铃叮铃叮穿入脑海的声音多动听多传奇乌云也会转天气为你而沾踪迹就像化学的反应幸运是命中注定唯独你让我偏心的眼睛像风铃叮铃叮穿入脑海的声音多动听多纯净也会装天气对你一见钟情就像化学的反应为什么眼睛会像星星啊？蓝牙已断开。因为我练过不是关机我不是以前学校里要练眼神吗？老师就教我们每天盯着那个房顶上天空中的鸟，就是不是会飞来飞去嘛，就是盯着它飞，是可以练的。嗯。近视怎么办？也可以练吧。我学戏曲的，怎么样？因为你要一下子就是盯亮相，你的眼睛就要很那个，你眼睛就要很亮。但是我眼睛小
像进了一个什么微信夸夸群，感觉自己刚刚进了一个什么微信夸夸群。夸夸你们，哇，你们长得真好吃，因为你们是甜甜圈，你们长得真甜，你们长得很圆很甜很好吃，然后有各种颜色。有各种颜色，有时候热热的，有时候冷冷的，有时候冰冰凉凉的。因为是甜甜圈，有时候软软的，有时候硬硬的。哦，有时候在橱窗里面，有时候在外面，有时候在……这怎么夸呀？救救我！怎么夸人啊？怎么夸人呀？好，没有，就是想说怎么夸人啊？有时候在有时候在烤箱里，有时候在别人嘴里，有时候在手上，怎么夸人呀？怎么夸呀？救救我，救救我。但是不管怎么样，很甜。对，不管怎么样就是很甜。就是很甜，对。这个总可以吧。很甜，然后。哦，对，我的握手会，不，我的云电源时间出来了，是后天。云握手，对，是后天的晚上。
我觉得时间有点太晚了吧。就是好晚呀。对啊，我这个时间好晚呀。进，我在直播。对，我在直播。你干嘛？我在直播，你别走过来。你穿的有点暴露，有点少。小孩子是不能穿这么少的，只有姐姐我可以。但是只有姐姐可以穿这么少，你不可以。走吧，别让他喜欢小的不来。你可以等会儿再过来玩。你一点都不爱我。爱你爱你，我超爱你。消息都不回我。爱你。我最爱小朋友了。他没有说他也爱我。对啊，我已经穷到只能穿这种衣服，就是连袖子都没有的衣服，因为就是里面也是补丁。你们知道999是我一个月的工资吗？是我三分之一的工资，是我三分之一的工资。因为这样我都不吃早餐，因为吃早餐也要钱，所以我就让自己睡觉，这样我就可以错过早餐，然后就不会花早餐的钱，然后只吃夜宵。晚上海底捞，好，就是一天只有一顿。好可怕，就是。就是宁珂洗澡出来两个人拦在了门口，就一打开门两个人。我知道我衣服穿反了。你不爱我，我还不够爱你。你不爱我。你明不爱我，谁消息不回我，是你们两个。我回你了。你没回。现在打开你的手机。因为我在直播呀。好吧，我信了。我每次都是秒回你的消息，你今天都没有秒接我的电话。我在睡觉。没有，我今天不是录那个什么哦，抖音，
录那个抖音，然后我就打电话想让别人帮我拍嘛，然后我就打电话给小贝，然后他没有接我电话，然后我就打电话给李慧，然后他帮我拍的那个抖音，感谢他，他是菩萨，他是女菩萨。他拍的很好看，我说要请他喝奶茶，他拒绝了我。他拒绝了我。我觉得，尬舞大队应该会有机会跳这首歌的吧。如果接下来有时间的话。应该会跳，因为我还蛮喜欢这首歌的。但是尬舞大队近期在排的是另外的歌，大家也可以期待一下，就是我们在排另外的歌，是一些串烧，所以就是要学很多舞。就是这段时间不是很空嘛，然后我们就在学很多，学就是多学一点舞，然后对，对，接下来不空了。不同人不同组合的串烧可以啊，可以在天阳那边。当然不是啊，当然不是啊，我们都结束了。我好像没有固定的称呼叫他。他，但是大家叫我的固定称呼好像就是甜甜。对，段奕璇是甜甜。哦，小马会叫我姐，因为可能我比较大吧。因为小马是99年的，我是96年。我想被怎么称呼都行。我已经吃过了，我吃了海底捞晚上的时候，所以我现在不是很饿。家里人就是叫我田淑丽啊，就是直接叫我田淑丽，没有小明。好，我要关直播了。拜拜，拜拜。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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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拜拜，拜拜。